小时候的意难平。小时候，这蛋挞多少钱？爸，我要吃蛋挞。你都上火了，咱就先不吃了。我不管，我就要吃，你给我买。这4个我都要了。你看没了，咱明天再吃吧。哼，等我长大了我也要这样。长大后，服务员，蛋挞怎么卖？哎，爸爸，我要吃蛋挞。刚吃过冰淇淋，咱们晚上再吃。不吧，我吃得下，我就要。哼，总算让我遇上了。哥们儿，交给我。一会儿没有了，别怪我哈。服务员，你们还有多少个蛋挞？你是有多少个人吃？你别管，你就说你们还有多少个。烤好的有100个，烤箱里还有200个。什么情况？什么情况？来2个。什么玩意儿啊？给我也来2个。